土邦，你好，我是水土保持父母团基本七班的技师，就马改做得让你听书吗？小姐啊，我想爱读家人农体上来整体，还可以普通农路，但是我谈甲表林社讲啊，读家山坡体开发都学得新强，冇为本发钱嘿。阿土邦错哦，在山坡体当从事农林五木改开发利用。所细绕改修筑农路，让紧迫重要，将为依照水土保持法实现年级水土保持计划，将主管机关核评了后，赞助的西装，那么会出资新台币630万元的罚金哦。啊，罚很多钱哦。但是阿土巴不是这样，政府也有严禁片面的方式，成为阿爸而现场的农路，只要路基发图摩登四公差，冲突摩登500公差。月方老天方加其中方老对接土石方分别摸捏2000立方公差，是做得用建议水土保持新墙树的方式来新墙。哦，原来是安样样哦，该简单该水土保持新部署，未请难下么？你是担心按步骤来，我教你。提质铺按你的新造林提前事务所新墙提类天本来线上新墙，那就是土地的身份证明。在个上新竹县政府农业处网站下载建议水保新墙树，天下日下改难为。下好是做得上本县政府的新墙系么？阿爸，很忙哦。哎，你很有时间检票的时候，是要翻新。第一，有违规么？第二，有采提提水土保持器么？第三，有采缺大的工人么？其实有采水库蓄水器么？南海四条准备实施提点位置图，并绘制开发整体的范围图。水土保持实施平面配置图，让水土保持实施构造物图，并附上新墙应该新风景进反面的样本。新部署四条降覆了的温田长损翻景呢？哎，我讲哦，唐英讲简单多嘞。假使我是爱读个农体上来拍草占树，嘛爱新墙么？哎呦，你只爱向乡镇施工所提出面定级水土保持计划新墙是做得咯。好好好，阿土巴准备提醒你哦，建议水土保持新部署，需要准备一下了的资料。要准备拆迁了后，让人六分，就目的事业主管机关转送水土保持机关审核。我知嘞，什么嘢啊？那是后续含有水土保持嘅相关问题，欢迎再过来询问水保技师服务团哦。事先了解这个细则，合法申请唔困难。